部长想问一下说，因为我看您这礼拜来记者会的时候，大家都有戴口罩了哈，想问一下说，是因为身体最近比较不舒服，还是说因为我们防疫的这个部分必须要采取梅花式的戴口罩的方式？谢谢。对，这也是这样的，是有一点感冒了。大家有症状，大家也问我，就是说啊，你怎么我不是那个COVID-19 也不是完全没有可能所以我有裁剪过了，我当然在有症状，大家这样问了，就确实到前天中午是，前天是中午，我那天开记者会，我就戴着口罩嘛。然后大家有注意到我有一点咳，所以我戴着口罩。然后第二天早上就发烧了，那发烧了以后，我当然是觉得说我要在隔离呢，在家里隔离那还是怎么样？然后还是请教我们的专业人员，他是建议我说先裁剪一下，那我也是裁剪呢，也是阴性那是。鼻病毒是就一般的，也不是流感就一般的感冒。大家也问我说，你现在裁剪阴阳我是说突然又变阳不过这个可能性相对低了，因为我是有症状的裁剪如果是发病情，几乎是一定会验得出来所以请大家放心那我也怕大家不放心，所以把口罩也尽量戴好。前2天我都有警告你们不要靠我太近好，那应该是没有问题了那部长，您应该是从去年开始防疫以来，这次应该是算第一次裁剪了哈。我不知道你对于说裁剪的这个感觉，因为他听说是蛮不舒服的。其实在跟大家也讲，我裁剪过2次了我裁剪过这两次那我上次有一次也病得很厉害那一次也算是蛮严重的，所以那次也裁那裁是不是很舒服了不是很舒服所以这个被裁的当然也不舒服。不过裁剪还是没有办法当做唯一的依据了那当然是有症状，我们现在最困难就是你裁剪，我们一直说没有办法做依据，是因为有症状的时候没有问题不是没有问题，就有症状的相对你就是那个就几乎是一定可以，现在的检验试剂都很准确，但是差在那前2天了那前2天就开始有传染力那然后更前面那是验不出来那前2天就验得出来，那就往往那个死角是在我们这就像这次这案例其实很清楚了，其实前一段时间都很清楚了，国外拿 PCR 证明回来的然后有很大的一个比例，但一方面有一些是裁剪的问题，那一方面其实是潜伏期的问题了